世界上没什么东西是完美的，除了土豆。今天我拿了一个巨大的土豆，咱们做一个凉拌的炝拌土豆丝，我保证你看完可以学会，而且做的一样好吃。那么我们开始吧。土豆去皮之后，咱们给它切丝，粗度不要太细，也不要太粗，像火柴棒粗细一样就好。如果对自己的刀工不够有信心，咱们就用刨丝刀来做，但是要注意安全哦。好，这就是火柴棒粗度，咱们切好后装到容器里，拿清水给它冲洗。这一步主要是去除表面的淀粉，还有尽量把它内里的淀粉给洗出来，这样吃起来会更脆一点嘛。我们烧一个清水，你可以选择放白醋，这样会提升它的脆度。当然，我觉得家庭制作没那个必要，所以我就没放。我们继续把土豆放进热水里，这个很好说的，你根据自己的口味来。喜欢吃脆一点的，那你就保证在1分半以内就可以捞出来了。如果喜欢吃面点，那就加长时间，这个没什么要求的，非常简单。好，咱们煮好了，给它捞出来，过下凉水，去除热度，放入屏幕上这些配菜，干辣椒一定要放上面，因为这样热油可以更好的接触它，来激发香味。然后再放入屏幕上的调料，这些调料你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来调整。家常菜嘛，对口味的要求很宽松的，只要适合你自己就好。然后我们锅里放油，放入1勺花椒，给它炸香一下，炸香之后我们就可以捞出来了。这种做法比你直接放花椒油要更香一点。然后加大火力，把油烧热，烧到锅边冒烟的温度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加在土豆丝上面，把蒜香、干辣椒的香味激发出来。这个菜一样是很下米饭的，而且你还可以卷面面吃。这个做法我特别喜欢，我疯狂安利你们做一下。所以说看下来你是不是学会了？我相信你一定可以做好，对不对？那么拜拜。